Hello， 大家好，我是主持人于雅。和之前相同的，还是我和我的团队成员丹尼斯一起采访我们的老朋友 Scott， 还是来讲解一下森林湖的 Meadows。那今天有所不同的是，我们是在一个空中见面，对吧？都知道，因为 Scott 最近比较忙，所以说我们特别安排了这一次的线上采访，为我们频道的观众独家的更新一下比较火爆的一个销售进度。Scott 先跟我们观众朋友打个招呼吧。你好，你们大家好，谢谢邀请我再次参加你们的节目。我们今天直接进入我们第一个采访的正题啊。那第一个问题是，就是整个小区其他4个盘的，像这个地块、户型，还有层数，包括车道，能不能都给我们先介绍一下？然后也根据实际的地块图，我们来具体看一下，包括一些外观的特点，可以吗？可以啊，没问题的。我就先从最小的开始讲起，最小的 Willow，那也是一样。他们在9月18号开盘到现在已经卖掉20套房子了。他们的 size 从1916尺一直到最大2270尺，那现在的价钱大概是120万左右，还没破130万，数字就是说大概是125万左右。然后销售情况的话，可以看一下地块图。目前来说的话，我们也是释出20套房子。虽然说这边看到有个绿色跟紫色，感觉上还是有在卖，可是其实都已经卖掉，我们地图还没有更新。所以下一期的话会放21、22，以此类推，每一期都放5套这样放下去。户型图的话，大概看到有4个户型图。如果是车库跟门是同一个朝向的话，就会发现说它是前面2栋房子，车库跟门是不同朝向的。那在地块图的盖法就会是后面这2个房子，以一个田字形的盖法来盖这个房子。这个田字形可能是几个户型搭配起来的嘛，对不对？对，就这4个户型搭配起来的。后面2个户型的话，就是车库跟门是不同朝向。这样的话，它还是算是一个独立的 house， 对不对？它是独立的 house， 独立的房子的界定在于说，第一个，它房子跟房子的楼间距还是有超过10尺，还是有独立的 driveway。那这个空间感啊，还有隐私性的话，肯定是没有问题的。这个空间绝对是足够的。是的，那 The Oak 也是一样，基本上跟 Willow 是同一个楼盘的社区销售在负责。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目前销售情况。它也是一样，9月18号开盘的，然后也是一样卖了20套，也是100多套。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销售情况，就是从左放到右边，以此类推。然后它的户型图的话，也是跟刚刚 Willow 的设计是一样，也是按照田字形的。所以你看到户型是车库跟门是同一边的话，基本上来讲就是前面2个房子。我们看一下这个地块图，就前面2个房子。那如果你看到车库跟门是不同朝向的话，那就是后面这2个房子。我们这个 Willow 跟 Oak 的话，我们先讲到这边为主，然后还是一样，每一期都放5套。我们现在是2400尺到2700尺，价钱从130到不到140左右。那接下来讲到另外一个团队负责的 Parkland 跟 Redwood。Parkland 来讲的话，你可以看从照片看起来的话，就是3层楼的设计。那它跟 The Oak 最大的差别就是在于说，它是因为3层楼的设计，所以它面积大一点点。要不然的话，它的价钱也是跟 The Oak 差不多，大概140万不到。那最大的区别就是一个是2层楼，一个3层楼，就看客人的喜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销售情况。它的销售情况也是一样，它也是一样放了20套，然后目前来讲也都是看起来是完售的情况。然后它接下来还是放60到63这边，以此类推往这边走。它的坐落位置也是比较特别，它就是紧靠着学校用地这块地。再讲到了 Redwood 的话，你可以看照片，他们就是以2层楼跟3层楼错落的盖。户型图来讲的话，其实3个户型变化而来的，就是2层楼加个3层楼变成一个乙地。他们面积是从2300尺到最大3100尺，原因就在于他们加了3层楼。那价钱从130万一直到160万不等。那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设计，然后他们也是一样，9月18号之后放了20套，那以此类推是往右边走。24、25、44、45这边开始放，往右边走。它跟 Parkland 最大的差别就是你会发现，他们的房子一出来就是街，不会跟没有共用车道的问题。这为什么就是说 Redwood 也是蛮好的，可以考虑一下。好，那非常感谢 Scott 跟我们很详细的介绍了我们4个分别不同的户型嘛。那第2个问题就是您负责的 Magnolias 和 Evergreens 的户型能不能给我们详细的就是介绍一下？好的，没有问题。接下来讲的是我负责的2个楼盘 Magnolia 跟 Evergreen。那我们先讲 Magnolia。Magnolia 的话，它的价钱区别是从160万起到165万左右，然后它的室内面积从2800尺到3100尺。那当然这些的话，有些时候都还可以把升级加上去。譬如说1号户型的话，我们常常会帮客人把主卧室外推。那可以看一下户型图，都是5房5卫的设计。那只是说我们有时候常会帮客人，就是说把主卧室外推，让它面积更大一点。我们可以到2楼去看一下。
它的主卧室原本空间是15×14，我们都已经外推到加了150尺，所以原本是2800尺变成2950尺。譬如说2号户型来讲的话，标准面积是2968，可是我们常常会把它的主卧室外推，然后让你的主卧室基本上是别人的2倍大，然后1楼还保有了加州房。所以这个来讲的话，2968尺，如果加上了2楼的主卧室空间外推加160尺的话，其他面积也是可以到达3100尺，然后它的价钱是160万左右的话，也都是包含这些升级。然后外观来讲的话，就是有三种外观。我们在每块地上面的话，什么户型配什么外观都已经确定了。那每个户型来讲，总共有3个外观。第一个是加州现代式风格，第二个是意大利式现代风格，第三个是欧式地中海式风格。这3个风格会对应在不同的地块上面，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地块是怎么射出的。也是一样，从9月18号到现在为止的话，我们也是卖了20套。下一期的会放22到26，然后当放完这条街的话，我们开始放靠近公园的这条街，是类推。Magnolia 比较特别，就是说你可以看它总共是122套。122套里面的话，它有很多地块是很特别的，就是譬如说它从1号到51号这边是一个像是那种马蹄条的设计，后面是没有邻居的，你可以看到它的地块图。除了这50套地后面没有邻居之外的话，80、81、82更是横跨2条街的地块。那更不用讲说像111号，它是被公园去环绕的，那这是蛮特别的。那还有很多的边套，没有一条街的话就有一个边户嘛。那我们总共是有7条街的设计，所以总共是有25个边户。那你可以看到下一期房子放出来是22到26，后面都是绿化，是没有邻居的。虽然后面是靠近 Rancho Parkway 是道路，可是我们的绿化带都已经比 Rancho Parkway 更宽了，所以其实客人是可以享受很多的绿化的。这个绿化都会种树啊、种植被、种绿化，都是 HOA 负责的。然后在 Sierra Madre 这条街更特别，就是说它的正前方它是 single loaded， 顾名思义就是说这条街只有一排有房子，另外一排的话都是别人的侧院，不是说车库对车库，所以带来的好处就是更多的绿化，加上更多的停车的位置空间。人会比较想要是买后面的地块，说靠近公园、靠近会所，然后地大的地块。如果是靠近公园跟会所的，就是63到52这条街的话，会是在最后2、3期才放出来，因为每一期一定都会涨价。所以如果客人现在还可以买到第3期或第4期的话，我不建议等啊，因为总共122套里面大概会拆成将近有20次放的话，那等以后就会涨20次的价钱。最后这几套在靠近公园跟会所的话，价钱可能都会比第3期、第4期贵上不少。那我们每次的涨幅最起码都有1%到1.5%。比如说104跟63号，如果是同样户型的话，搞不好104甚至会比63号便宜个将近20-30万，搞不好更多都有可能。Evergreen 的话，其实就是一句话，它就是整个这个社区最大的户型，从3400尺到3600尺，因为它是最大，所以它的户型多了很多的选项。譬如说是1楼，它是唯一一个社区楼下是有客卧的，除了套间之外的话，还有一个半套客卧。顾名思义就是说，如果楼下长期有住人的话，他的盥洗衣物啊，或者说牙刷、牙膏这些东西的话，是不会让客人看到的，所以有更多的隐私性。所以这是半套客卧的一个重点。那除了半套客卧之外的话，它也是唯一一个社区的楼盘1楼是有书房的，其他的户型是没有书房的，那这点是蛮重要的。那你可以看到，它一进门的大挑高之外的话，它有个 open 的书房，整个感觉舒适感是非常好的。我们再看看其他的户型也是一样，像譬如说 Rosewood， 它是3500尺，5房5.5浴，因为其他都是5房5浴，它多一个半套的厕所加个书房，所以整体感觉的话是非常的宽阔跟明亮，又有多个窗户。那我们看一下它的销售情况，它的销售情况也是非常好。它总共是114套，它已经卖掉了20套。接下来就是除了345以外的话，我们放的是 Hill 这条街，也是5套开始放起。如果客人有兴趣的话，可以跟我们询问说哪块地是哪个外观。这个户型来讲，总共是有3个外观，有加州现代式风格、意大利式风格，还有欧式地中海式风格。然后这个白色的墙的话，颜色会有大概4个颜色会不同。因为11月、12月大概是我们的感恩节跟圣诞节的时候，所以通常来讲，像11、12月的话，我们通常放的期数或是放的户数可能不会太多，那就是5到10套每个月来这样放。那它到了1月之后的话，可能会加快速度，只是说现在因为11、12月过节的关系，所以我们大概是以5户到10户为一个基准点，之后的话可能会变成5到15户一个月这样放。Evergreen 来说的话，目前来讲11月份中的话，就是放3、4、5、40、41这种5套
放完之后的话，就是往 hill， 就是说39到37这样以此类推往右边放。如果客人就是一定要等就是中央公园会所这排的话，因为我们自己实际上有走过路，从6号到7号这个位置走到中央公园跟会所的话，大概1到2分钟就可以走得到，因为毕竟你只需要穿过这几个房子就会走到，所以其实 Evergreen 跟 Magnolia 都绝对都走得到公园跟会所，这个不用太担心了。其实距离来讲都还是可以接受。它总共有7条街的关系，所以它的边户也是蛮多的，边户也超过2成，总共是114套，也超过了大概20多套是有边户。那非常谢谢 Scar 给我们做蛮详细的一个介绍。那下一个问题，其实我们很多观众朋友还蛮感兴趣的，就是说它未来的一个升值空间呀，就是未来的一个价格，像 Tobias 我们建商这边有没有能够给一个大概的未来的发展的一个趋势的价格的情况？未来的趋势来说的话，我们还是很看好未来的市场的，因为我们虽然说每个小区都卖掉20套，就是总共加起来是卖到120套，可是我们的申请想要购买的人数还是一直增加。像我们上一期的视频来讲，大概是3、4千个人，我们最近还有突破大概4500到5000个人，等于说是想要购买的人数其实远远大于可以卖的。现在提供的。对，市场还是蛮火热的。至于说增值或者说涨价的空间来讲的话，其实如果大家陆陆续续在关心我们网站的时候，都会发现，其实我们每一个礼拜或每2个礼拜，价钱都会一直往上调的。大家都还是蛮看好这市场。我看您前面介绍边套后边就是有您刚刚说没有邻居的地块，对不对？那个地块的话，未来价格区间是不是会升值的空间可能说更大一些呢 ？OK， 好，我觉得每块地块其实你们现在买，当然是因为可以享受比较好的价钱，不用等到最后几尺之外的话，那当然房子除了价钱之外的话，我觉得最重要的是 location。那为什么我一直强调说Magnolia它后面是没有邻居的？就二手房市场，其实你要找到这种后面没有邻居的，其实是非常非常少的，因为一出来就会立刻卖掉。所以我是蛮看好，就是有隐私性其实是很重要的。下一个问题，这次 Tobias 有个比较好的一个 discount， 包含了一部分的升级部分，对不对？对。那这次就是我们这个房价当中包括了哪些升级部分的金额？能不能跟我们很多观众朋友来介绍一下？可以啊，没问题的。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我们先用口述，那我之后再户型图跟大家讲解一下。也不能算是 discount 啦，只是说我们这次价钱已经包含非常多的升级，譬如说结构升级啊、电路升级或软装升级，还有冰箱，还有太阳能，都已经包含在价钱里面了。首先来讲，推拉门是我们 Tobias 的一个算是代表之作。我们秉持的就是在加州买房子，室内跟室外的空间其实是要融入在一起的。从3000尺的房子，如果加上推拉门、加上挑高、加上视觉效果的话，我们希望3000尺的房子是可以变成4000尺的房子的。所以这些大推拉门是都会希望客人是一定要升级的。那我们这次是把大推拉门已经包含在价钱里面了，这是第一个。那再来就是电路升级。电路升级的话，常常我们客人很多人会诟病说，主卧室的房间或是客厅什么东西的灯都要升级。那我们这次改变策略，告诉你说，电路升级全部都包含了，所有的房间的灯、装风扇跟装饰灯的东西，我们都帮你先预留好了。那你的车库里面的车窗也帮你预留好了，甚至你的音效系统在客厅也帮你预留好了。然后再来就是其他的，像譬如说一些比较细节的墙壁上的一些网络系统或是 WiFi 那种加强器，我们都帮你想好了。然后除了这个以外的话，软装升级也是一样。我们常常听到客人讲说 ，Scar 为什么其他建商有冰箱，你们没有冰箱？所以我们这次不但有冰箱，还可以是嵌入式的冰箱。户型图跟大家讲解一下。OK， 首先来讲的话，我们会发现标准的 Tobias 的房子都是已经有一个推拉门的。我们这时候的话，我们会把另外一个推拉门也包含在里面，所以已经是有2个推拉门了。把1楼的那个 conservatory 包进来，或者是说到2楼把主卧室外推。那这是所谓的结构升级之外的话，我们在隔热隔音棉也会加强，所谓的1、2楼的楼间距的隔热隔音棉，还有房子内墙，看到这边实心的内墙，我们都会帮你做好隔热隔音棉的加强。那这是结构部分的升级。然后再来就是电路升级，所有的房间里面的灯、客厅的灯、loft 啊、主卧室，我们都已经帮你预留了。之外的话，在车库这边的话，我们会帮你预留一个车充，因为现在电动车很盛行嘛，我都会帮你预留一个车充。冰箱会包含在里面，然后太阳能也包含在里面了。然后在软装部分的话，所有的房间里面的门、室内的门都帮你做成实心的门。然后油漆部分的话，也会帮你做成2层式的油漆，而不是1层式的油漆。所有的5金件
马桶也都帮你做了升级，5金界比较做的是现代风格的升级，那马桶有提高了高度，所有的台面都是说人造石英石，会有3个颜色可以选择在厨房，然后在厕所的话就是一个比较带小碎花的白色，那这都是已经包含在里面了。全部的升级来讲的话，不管是每个楼盘，大家升级都有包含8到12万的升级，这蛮好的。好，那我们进行下一个问题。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也是我们很多观众朋友非常期待的一个事儿，因为都很期待 Toll Brothers 这个房子的建设的一个风格，所以说大家也非常想知道我们这个样板间大概就是什么时候我们可以去参观能够看到呢？对，样板房大概是明年的4月份到5月份，预计是这样子，是的。因为现在其实我知道有一些就是我们材料的短缺的这种问题，对不对？是的。所以其实我们就是作为建商 Toll Brothers 面临着这样的问题，已经算是速度还蛮快的了。是的，我们甚至有考虑，就是说直接租一个 warehouse，然后把所有的材料先提前预定好，然后放在 warehouse， 然后为了迎接明年的交房时间。那因为这已经不是我们建商的问题，这应该是全球的问题。对，没错，这个是确实现在整个市场面临的一个问题。是的。很感谢我们的 Toll Brothers 的销售经理 Scott 在百忙之中接受我们今天一个线上云端的一个 Zoom 的采访啊，也给我们回答了很多关于这个房子后续我们想了解到的更多。因为也是上次采访您之后，我们这期节目非常火爆啊，就很多人也说想跟您了解这个房子。很感谢您今天又来接受我们一个采访。如果说我们观众朋友对这个房子感兴趣，那一定要联系我们的房产经纪，我们的团队 Dennis， 让大家去现场参观一下。包括如果 Scott 如果有时间，也能给我们的客户去做一个更加详细的面对面的一个交流，对不对？可以啊，你们未来也可以就是邀请我，就是说如果有什么访谈会的话，都可以邀请我在云端跟大家见面，询问问题都没问题的。好，没问题。非常感谢 Scott 接受我们今天的采访，谢谢大家。OK， 好，拜拜，谢谢你，拜拜。